治疗师提醒说啊，10个妈妈有9个这么多骨盆歪，咳嗽漏尿竟然是骨盆腔粘连，这个妈妈怎么回事？她这个的话是50岁的女性，她以前因为车祸受伤，因为骑摩托车嘛，车子从侧面撞，所以她之后都会觉得自己的大腿根部这个地方觉得痛痛的，只要站久了或蹲下的时候压到的时候都会痛，所以她后来来就诊的时候才发现啊，原来她骨盆歪的好严重，所以后来就我们进行了骨盆复位，加上那个肌肉训练之后，她才恢复正常，才可以行走，然后不疼痛。这个最近竟然是咳嗽、打喷嚏都有漏尿的困扰，它是骨盆腔粘连。对，像这个 case 的话，因为他以前有那个子宫肌瘤，他开刀过后其实形成了内部的粘连，其实到后期久了之后，他甚至会发生，他觉得我每次用力打喷嚏的时候都会有漏尿的情形，然后他在前面做那个髋关节测试的时候都打不开。拉不开，后来才发现，原来是骨盆腔内部的粘连去影响到自己的整个骨盆，所以后来我们也是对他做徒手的深层那个筋膜放松术，把它拉开之后，再把它骨盆复位，最后搭配一个叫骨盆底肌的训练，才有办法把它从根本去治疗好。等一下就是要徒手正骨盆，不过先来看模型。是哇，骨盆如何把它端正？我们正常所谓的骨盆就左右2片这个坐骨的部分跟后面肩椎的联合处，所以通常我们骨盆歪斜有分3种。一种是左右上下这种平行的这种歪斜，一种是前后转的这种歪斜，还有一种呢是一边侧边打开或一边侧边往内收，这3种不一样的。好，兰波老师，对他的骨盆到底是哪一种？我们今天事前就已经对兰波老师做检查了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兰波老师2侧，我们在前面我们会去压这个骨头的点，最前面突的地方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兰波老师右侧这个地方比较开？正常我们在这种模型上面可以看到，这个点通常对着我们大腿的外1/3处，所以兰波老师的右侧这边就是比较外侧的，左边是比较内侧的。红点的部分。所以兰波老师其实应该右腰有不舒服的状况。对，右腰我其实好像出的问题都是右边。对，右腰跟右髋节，因为这个时候我们从正背后来看正中线在这里，大家就发现右侧比较靠近正中线，左侧在这里，所以是歪这样子，所以通常疼痛会发生在右侧这个地方夹紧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来做一下骨头怎么去把它正骨回来。好的。但以前大家在古早期这个时候都是那种推拿师在做，有没有？其实现在我们物理治疗师也在做这种，因为我们会针对它骨头跟肌肉结构去做调整。首先调整骨头，我们先把它的骨头故意往后再拉一些，然后我们固定住它的肩膀之后呢，我们利用我们手肘的力量去慢慢把它骨盆向内带动回来，把它往内关起来。老师，您在忍痛吗？可以叫吗？觉得酸的，利用自己手肘力量去慢慢松开的肌肉，同时以摇晃的这个角度去让关节慢慢的打开。所以慢慢我们这样开了之后，就可以发现到我们兰波老师回正躺，我们可以做我们刚刚一开始做那个髋关节的测试，包括往内侧压的时候，不会痛，然后我们往外开的时候，可以拉到底，这个时候就表示我们关节2边关起来了。那我们再站起来面对镜头，看一下2边的骨头是不是现在是平均的。所以我们正前面2个点，现在手这边左右是一样的点，左右的这个角度就一样对齐的大腿1/3处，然后往背后来看一下。我现在摸一下兰波老师后面2个笑窝的地方，笑窝，现在2个在这里，对不起，2个在这里，所以离正中间的距离是一模一样的。我是高文英，请到聚焦2.0 YouTube 频道进行订阅，同时到聚焦2.0 FB 点赞。